为什么会咳嗽？咳嗨嗨，好难受啊！为什么我一直在咳嗽？嗨波波，那是你的身体在保护你哦。喉咙里有小灰尘或细菌，身体就会用咳嗽的力量把它们赶出去。哇，原来咳嗽是身体的小卫兵在帮我赶走坏东西啊，好厉害！咳嗽的时候，记得用手肘遮住嘴巴，不要把细菌传给朋友。用手肘挡住咳嗽，是保护自己也保护朋友的好方法。我学会了，咳嗽要遮嘴，谢谢嗨嗨精灵。拜拜嗨嗨精灵，我要去喝水，润润喉咙。你咳嗽的时候有遮嘴吗？订阅波波频道，一起学更多身体的秘密。